无量易经手语演绎，法譬如水洗涤心灵垢秽，能够得到你们不断的关怀，不断的支持，因为有你们，让我们可以团结一心的把一部无量易经给上台给演绎。因为我知道我们同学也都知道，因为唯有把它做到最好，才是对各位长官和各位师兄师姐们最好的报答。所以我们很用心的只为呈现给你们大家。过去一年的读书会忏悔转念走向正道，要我们人不要自暴自弃，也不要愤世嫉俗，应该要奋发向上，努力学习。虽然圣贤的境界很高，但只要我们能循序渐进，有一天也是可以达到的。岁末祝福宜兰慈济职工心系如斯，虽然妈妈没有来，不过我们可以透过现代的科技，我们为你准备了一段特别的礼物。当然这个师兄啊师姐有来关心来关怀哦，啊我妈妈给钱啊你，啊你大家你就好好啊，讲啊你好行哦，啊好好啊讲啊你过过伊这日子，两早回来。挂念的心不但来自收容人的父母，也有来自收容人的子女。谢谢台下的阿姨姐姐们照顾我的妈妈，祝你们新年快乐。请奉茶礼谢妈妈。敬奉一杯茶，感恩有长辈代替母职；另一杯茶，接受儿子期待和祝福。亲情的呼唤是铁窗内的每个人重启人生最暖心的动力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黄丽友、郭金宪宜兰报道。